有句话说，不会投资不重要，会投胎才重要。可是投胎没得险，投资欠我很多钱赚。你们知道为什么我这样有钱，你们这样穷吗？因为我在炒地皮，你们在炒果条，我在买股票，你在买戏票，我在买基金，你在喝基金，我在搞外汇，你在搞外遇。总之一句话，懂得投资就有美好的未来。